今天我们来讲解一下挖掘机上下坡。我来现场的话，给大家来做一下教学，大家可以跟随我的脚步来看一看我的操作。咱们先上挖掘机，上了挖掘机过后，为了让大家能看得比较清楚，现在我来选择把前面大玻璃把它拿上去啊。但是建议这个新手的话，我们在上下坡的时候不建议把这个大玻璃把它拿起来哈，这也是为了让大家能看得清晰一点。然后咱们现在把油门加上，下坡之前我们需要做的一些事情啊，可以把路简单给它修一修，尽可能的把它做到三面平。现在我们路修好过后，准备把车往下下了。下之前把小臂升完，铲斗有多远放多远，把车底上把它对齐。我们脚的话可以找一个地方蹬一下，免得我们往下下的时候人失去重心的话，头撞到这个玻璃。然后这一步的话，我们尽可能的用手来推，因为手的话要来的要稳一点。我们控制好这个行走就可以了，然后让这个前面那个铲斗的话，慢慢的往下下。等到我们的铲斗的话挨到地面过后，我们再讲一下这个操作。为什么要把铲斗尽可能的放远？如果说你的铲斗放的不够远的话，很有可能挖掘机下到一半的时候，它容易卡住。来，你人过来一点来。你人来这边，站到这个地方拍一下来，我来给他们讲一下动作。然后这一步的话，我们再往下下的时候，我们讲一下行走的话应该怎么用脚踩。我们要这一步的话是行走、大臂、小臂这三个动作的配合，我们才能把挖掘机开下去。具体的操作的话，一个脚踩两个行走，踩中间，然后这个脚的话找一个受力点蹲一下，然后操作动作的话，我们是一边走行走，行走先走起来，然后一边抬大臂，大臂慢慢抬，然后一边收小臂。这个动作的话最好要慢，我们行走走起来，大臂慢慢的抬，小臂慢慢的收。这三个动作的话，我们配合着来，这是我们下坡的操作动作。行走的话，我们可以走慢一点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挖掘机我们就算从上面把它开下来了。然后咱们再来聊一聊这个挖掘机应该怎么往上爬。首先，我们先尽可能的往上爬，爬到一个角度过后，我们把车停下来。同样的，铲斗的话有多远给它放多远。因为如果说你的铲斗放的不够远的话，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会出现我们小臂收完了，然后这个挖掘机它爬不上去。所以说我们尽可能的把铲斗放远一点。如果说这个坡它比较陡、比较滑的话，我们可以采取在前面这个位置给它刨一个坑，稍微刨深一点。我们的挖斗的话一定要扒住。然后这一步的操作的话，我们是走行走，收小臂。这个大臂的话，我们也可以适当的抬一点大臂。然后走行走，收小臂，慢慢抬一点大臂，微翻一点铲斗。铲斗慢慢外翻，铲斗一定要翻。你不外翻的话，很有可能前面它抓不住的话，它就滑掉了。这个时候小推铲遮挡视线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小推铲往下放一点。然后走行走，收小臂，然后快上来的时候，我们大臂的话要慢慢的抬一点，小推铲拿高一点，慢慢的抬一点大臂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把挖掘机把它开上来了。